剪辑并不难，创意是关键。大家好，我是蝌蚪。大家有没有感觉很奇怪？因为我前面片头的演示没有放任何背景音乐及特效的那种音效，因为最近总有人发私信说我误人子弟，说哎呀，你这种剪辑方式根本不对，如果不添加背景音乐，不放音效，你这视频根本都没法看。那你看完我刚才的这段片头，你有没有感觉很打脸？无论用 PR 剪辑也好 ，AE 剪辑也好。只要点找对了，不加音效，效果是一样的。好了，闲话少叙，讲讲今天的这个视频要怎么拍。首先做一个反手抓雪碧向下蹲的这么一个动作，然后把这个雪碧拿过来，做一个向下蹲的动作。这地方要连贯，不要断开。蹲完以后，紧接着拿过来向前撸，然后换大瓶雪碧，继续撸。同样啊，这个中间的这地方不要间断，然后做一个向两边掰的动作，换成两瓶小的雪碧，向开掰。那么这个地方需要有一个注意的小细节，如果你想像我一样不添加音效的话，你要把这两个瓶盖扣到一起，往开掰的时候会有一个声音，会增加这个真实感。然后向中间拍，换成大雪碧再拍，搞定。那么关于剪辑，其实我不讲，我相信很多朋友也会剪哈。那么也有很多朋友可能不会剪，我还是简单的说一下。第一个动作，剪辑点就在于手没有落到桌子上的时候，分割，拿雪碧往上蹲，同样没有到桌子上的时候，分割，把前面没用的地方剪掉。雪碧拿过来，往上撸，遮在瓶盖的这个位置剪就行。然后换成大瓶的雪碧，手大概在同一个位置的时候，分割，把前面没用的地方剪掉，往开掰。那么这个剪辑点在你手使劲往开掰的时候，在使劲的这个地方分割，拿两个小雪碧。那么这个分割点在两个雪碧，就是这两个雪碧瓶翘起来的地方分割啊。如果在平的地方分割，你就会有一个卡顿的感觉啊。翘起来一点，分割，把中间没用的地方剪掉，向中间拍，在两个雪碧瓶将要撞在一起的地方分割，换成大瓶雪碧，拍，在两个手快碰到没碰到的时候分割，中间没用的地方剪掉，看一下效果。反手拿雪碧往下拍，变出雪碧瓶，然后往出拉变大瓶，往开掰变两个小瓶，再拍再变大瓶。你学会了吗，我的朋友？有没有感觉很简单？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。高冷的蝌蚪特别酷，拜了个拜。蝌蚪的 vlog。